一接到报案，消防队赶紧出动，就是因为不久前这一通电话。想那个，你有发烧吗？没有。有去大陆回来吗？没有。这是吗？没有。你是几号回来的？前天而已。一听到是从大陆回来，又有咳嗽、发烧，就怕疑似新冠肺炎，消防队员不敢大意，先是酒精消毒，再穿上白色防护衣，头部、双脚包得密不通风，手套、口罩一层又一层，还有蓝色隔离衣，后戴上护目镜，全副武装花了10分钟。一穿好防护衣，消防员的内心虽然忐忑，但救人要紧，赶紧上车前往。针对这个肺炎的一个救护部分，就同时分队受理说要特别注意自我安全的一个防护部分去出勤。就在10号晚上6点多，苗栗院里一名郑姓男子打119报案，说自己不舒服，刚从大陆回来，让消防队员好紧张，还穿上防护衣出勤。结果他不但没有旅游时体温也正常，只是因为心情差，酒后乱打电话，谎言直接被妻子戳破。发现他身上有酒味，态度非常的轻浮。在经过确认之后，我们确定他是谎报者。医院里疾病救护现场患者为谎报根本没有需要救护车还好只是虚惊一场，但从通宵到院里支援救护，一趟路也是很遥远，让出勤的消防队员很无奈。这些男子的谎报讯息没有疫情传染的危害，并未触犯防疫法，但他还是得为滥用救护车资源付上1600元的代价。TVBS 新闻谢国经理嘉文苗栗采访报道。网上看新闻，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